节，一节两节的节，节日的节。这根竹子啊，有很多很多节，你看它一节一节，一节一节地长出来，越长越长。所以这个字念节，一节两节的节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节，一节两节的节，节日的节。季，季节的季。小朋友，一年中一共有四个季节，它们是春季、夏季、秋季和冬季。春季，杨柳在风中飘动；夏季，美丽的荷花开放了；秋季，树叶都落下来了；冬季，大地都铺满了白白的雪。所以这个字念季，季节的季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季，季节的季。春，春天的春。春天来了，树叶都变绿了，小燕子在窗外飞来飞去，好像在说：春天来了，春天来了。所以这个字念春，春天的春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春，春天的春。夏，夏天的夏。夏天来了，太阳火辣辣地照着大地，知了在树上不停地叫着：夏天来了，夏天来了，好热呀。所以这个字念夏，夏天的夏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夏，夏天的夏。秋，秋天的秋。秋天到了，树叶都变黄了，秋风吹呀吹，树叶都飘下来，好像在迎接秋天的到来。他们说：秋天你好呀，秋天你好呀。所以这个字念秋，秋天的秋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秋，秋天的秋。枯，枯萎的枯，枯黄的枯。这里有棵树枯萎了，树叶都枯黄了，飘落下来，树叶都哭着说：我不要变枯，我不要变枯。所以这个字念枯，枯萎的枯，枯黄的枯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枯，枯萎的枯，枯黄的枯。笔，毛笔的笔，笔画的笔。这里有一支毛笔，这个人用毛笔在纸上写了一个笔画，毛笔写出的笔画很粗，所以这个字念笔，毛笔的笔，笔画的笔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笔，毛笔的笔，笔画的笔。烈，烈火的烈。地上燃烧起了一堆烈火，烈火烧得很旺，你看，烈火都把这里的树叶都烧光了。所以这个字念烈，烈火的烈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烈，烈火的烈。
遮，遮住的遮，遮盖的遮。这个小朋友啊，很怕冷，他用围巾把自己的脸遮住，又用帽子把自己的头遮住。瞧，整个头都被遮住了，这下可不冷了。所以这个字念遮，遮住的遮，遮盖的遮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遮，遮住的遮，遮盖的遮。挡，挡住的挡。这个士兵的盾很厉害哦，可以挡住很多兵器。刀来了可以挡，剑来了也可以挡，挡来挡去真厉害。所以这个字念挡，挡住的挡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挡，挡住的挡。撑，撑开的撑，撑伞的撑。小红今天去逛街，走到半路突然下起雨来，她赶紧撑开伞。小朋友，想一想，还有什么时候也要撑伞啊？所以这个字念撑，撑开的撑，撑伞的撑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撑，撑开的撑，撑伞的撑。落，落下的落，落叶的落。秋天到了，很多很多的树叶都落了下来。你们瞧，落叶一片一片地飘落下来，落在地上。所以这个字念落，落下的落，落叶的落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落，落下的落，落叶的落。降，降落伞的降。这里呀，有个伞兵，他正乘着降落伞降落呢。他降啊降，降啊降，终于降落下来了。所以这个字念降，降落的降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降，降落的降。秘，秘密的秘。这只嘴巴里藏了好多好多的秘密。嘘，千万要保守秘密，千万不要把秘密说出去啊。所以秘，秘密的秘。这只嘴巴里藏了好多好多的秘密。嘘，千万要保守秘密，千万不要把秘密说出去啊。所以这个字念秘，秘密的秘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秘，秘密的秘。秘，密码的秘，保密的秘。这个密码箱里的东西呀，很保密，所以要用三个密码锁来锁住。只有知道密码的人才能打开这个密码箱。所以这个字念密，密码的密，保密的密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密，密码的密，保密的密。取，取出的取，取下的取。图书馆里有很多好看的书，你可以任意取出你最想要的一本来看，但是取出来后记得要还到原位哦。所以这个字念取，取出的取，取下的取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取，取出的取，取下的取。
暖，温暖的暖，暖和的暖。冬天里要是烧起一堆火就可暖和了，我们可以将手伸到火上来温暖一下。哇，真暖和，整个人都感觉暖暖的。所以这个字念暖，温暖的暖，暖和的暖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暖，温暖的暖，暖和的暖。泥，泥巴的泥，泥人的泥。看，这儿有个可爱的小泥人，它是用泥巴做成的。小泥人好像在说：“你好啊。”小朋友，你猜猜，泥巴还能做成什么呢？所以，这个字念泥，泥巴的泥，泥人的泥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泥，泥巴的泥，泥人的泥。堆，一堆两堆的堆。瞧，这里有四堆箱子，一堆，两堆，三堆，四堆，哈哈，这样多整齐呀！所以这个字念堆，一堆两堆的堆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堆，一堆两堆的堆。从，跟从的从，从这到那的从。马路上有个人从这边走到那边，后面总有个人一直跟从着他。他从左边走，那人也跟着从左边走。他从右边走，那人也跟着从右边走。所以这个字念从，跟从的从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从，跟从的从，从这到那的从。滚，滚球的滚。这只小狮子滚球滚得可棒了，你看它把球滚到这边来，又滚到那边去，滚呀滚呀，真好玩啊。所以这个字念滚，滚球的滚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滚，滚球的滚。波，玻璃的波。看，这块玻璃可真干净，玻璃上一点灰尘都没有，玻璃亮堂堂的。所以这个字念波，玻璃的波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波，玻璃的波。梨，玻璃的梨。哇，这面窗户有很多玻璃，这些玻璃几乎是透明的，还有红色的窗帘在玻璃上飘来飘去，很漂亮。所以这个字念梨，玻璃的梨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梨，玻璃的梨。常，经常的常，日常的常。这里有很多日常用品，都是经常要用的。肥皂是日常用品，牙刷是日常用品，水杯是日常用品，还有毛巾和脸盆都是日常用品。小朋友，你经常使用它们吗？所以这个字念常，经常的常，日常的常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：常，经常的常，日常的常。
非，非常的非。这棵树呀，非常非常高，小明非常喜欢这棵树，他赞叹地说，这棵树可真是非常高，非常茂盛啊。所以这个字念非，非常的非。小朋友，请跟我一起念，非，非常的非。故乡的树。在小直小硬的故乡，四个季节里的树都不一样。春天，阳光暖暖的，树枝发芽了。夏天，枝叶长得密密的，大树像一把把撑开的大伞，遮着烈日，挡着风雨。小直小硬常常在树下玩，他们拿来许多玻璃球，在泥地上滚来滚去。秋天，树叶黄了，枯了，一片片从树枝上落下来，像一只只蝴蝶在飞舞。小直小硬用枯叶做成直升机，飞来飞去。冬天，下雪了，地上、树上、山岭上都是白白的。小直小硬在雪地里滚雪球、堆雪人，非常开心。故乡的树。在小直小硬的故乡，四个季节里的树都不一样。春天，阳光暖暖的，树枝发芽了。夏天，枝叶长得密密的，大树像一把把撑开的大伞，遮着烈日，挡着风雨。小直小硬常常在树下玩，他们拿来许多玻璃球，在泥地上滚来滚去。秋天，树叶黄了，枯了，一片片从树枝上落下来，像一只只蝴蝶在飞舞。小直小硬用枯叶做成直升机，飞来飞去。冬天，下雪了，地上、树上、山岭上都是白白的。小直小硬在雪地里滚雪球、堆雪人，非常开心。Thank you.
波。泥，落，降，哭。梨，裂，遮。神秘的秘，笔，暖，严密的密。长，滚，春，曲。党，称，记，结。从，飞，秋。